大家好。有的时候我们就是，会不想做工作，然后呢，然后就是没有一个积极向上的想法。有的时候哈，我觉得我们大部分人都是每天都是工作嘛，但是有的时候我们真的偶尔会有那种，啊，就这样吧，就是。也不求上进来的那种想法，可能有几个小时会有那种想法。我想说什么哈，当你这一天想休息或什么的时候，你可以不工作，就是你可以不学习，不工作，然后不做任何别的，但是呢还是要让这一天有意义。有意义的事情不是说要工作要赚钱，然后要做什么好事才叫有意义，就是哪怕打扫卫生都是有意义的事情。比方说我今天呢，其实没有很有效率的学习，学的并不多，然后我也有懈怠的想法，就是今天就没有好好学习了，然后懈怠了。但是虽然懈怠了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录 video 啊，录这个，我觉得这是一件有意义的事情。就是即使我今天什么都不做，我把这件事情做了，我今天就有意义，就没白活。所以大家也是，就算是今天什么也不做，那么呢也做一点就是有意义的事情，让这一天不白过。只要每一天不白过，你终究会有收获。加油。